我们一家人分开两个国家，五个月后相聚。爸爸从加拿大回来说，一定要带他来这个乐高游乐园，因为这里特别适合12岁以下的孩子。它位于马来西亚新山，携程上买票200多。这里分为3个区域，有水乐园、海洋乐园，还有乐高乐园。我们呢，只去了水乐园和乐高乐园。在这里，你看到的所有东西都是乐高拼的，现实中各种的景点也都拼出来了。这里是黑风洞，快看，这不是马来西亚的黑风洞吗？水乐园里有好多的大滑梯，适合亲子一起坐滑梯的大垫子。起初呢，他很害怕，表示拒绝玩。等玩过一次后呢，他感觉非常刺激，就反复玩了个5-6遍。看，用乐高拼的船在漂流，只要坐在救生圈上就可以随波逐流。人造海滩旁边呢，就是一个餐厅，游累了可以吃汉堡去。这里还有好多陆地上的游乐设施，室内呢也有探险的闯关游戏，亲子之间的救火比赛，不管哪个国家的家庭，此时为了孩子的好胜心都得加倍努力。登上摩天轮，俯瞰整个园区，看看还有哪些没有玩。下雨天也不耽误骑马，游乐设施太多，一天根本玩不完。槽点呢，就是酒店1600到1900，性价比不高。不过为了孩子当个冤大头，我们家长也得认了，毕竟童年呢只有一次，对不？